国粹精髓为您悉心传授修身养性指引健康人生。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功夫者，我是今天的主讲王教练。今天我给大家讲的内容是后空翻下高。下高后空翻呢是一个有点难度的动作。第一步就是必须先练会那个后空翻，然后你才可以去有高度的地方，然后站在上面，然后再往下面翻下来。如果有什么问题，去联系屏幕下方的邮箱地址，去关注功夫者微信公众平台，那里会有更多的知识为大家奉上，还可以加入 QQ 群，我会在那里为大家做详细的讲解。还有 YY 语音课程班，我会语音直接和你们大家一起交流。好，我们现在开始。下面我给大家做一个动作示范。再来一个。好，我给大家做一下动作讲解，讲解一下。第一步就是你必须要会后空翻，会后空翻必须一定要十拿九稳的程度，你才可以登上去翻下来。后空翻一定要稳，一定要觉得自己能过去，你才可以练习这个动作。第二个就是登上来这个动作，假如现在是这个凳子这么高，如果还有更高的都可以。现在这么高，我们第一步就要站上去。站上去呢，记住千万你的脚不要站在里面，一定要站在可外边一点。然后你的脚最好是把你的后脚跟露出一点来，这样子才容易翻。翻的过程当中，你不要全部直接原地不动的翻。如果你原地不动的翻，你的落地的时候就会，你的脚啊和你的腿就会离它很近，这样子很危险，很容易伤到你的腿。我们翻的时候呢，一定要是起范的过程当中，就是往后面躺一点，就让它射得远一点。等翻下来之后，我们落到这个远度、这个程度，然后它就不会被伤到，就会很安全。记住，一定要是你的脚翻的时候，一定要往后面走一点，后面走一点，不要直接这么翻，因为你会原地不动的，一定要往后面躺。还有你的脚一定要抱到这里，一定要抱到这里，不要抱到这里，抱到这里它不会好看，不太圆。还有你的头，坐的时候我刚之前有说过，就是不要原地翻。如果你原地翻的话，你的头也可能会撞到这里，真的特别危险。下来的时候你的双脚脚掌还有你的膝盖一定要是这样子的，下来是让它有一点弯度，有一点弹跳性的。如果你要是这样子这么高的程度下，你的后脚跟落地很容易伤到后脚跟，很危险。所以你的脚掌要抬起一点点的，双膝盖要弯曲一点，相当于这个动作。还有下来的时候记住往后退，如果不后退的话也会摔到的。今天我们讲的动作是下高后空翻。我刚才有说过，就是第一步就是你必须要练会后空翻，一定要练成十拿九稳，你才可以上高或者上别的东西。这个后空翻一定要稳，记住上去的时候一定要往后面往外面推一点，不要原地坐会很危险。后空翻记住抱你的双脚
脚腕这里，不要抱这里，抱这里也是一个圆形，还有你的头是梗的，梗头，然后再翻头，这是后空翻的几步重要的要领。如果有什么问题，去联系屏幕下方的邮箱地址，去关注功夫者微信公众平台，那里会有更多的知识为大家奉上，还可以加入 QQ 群，我会在那里为大家做详细的讲解。还有 YY 语音课程班，我会语音直接和你们大家一起交流。